害怕？害怕啊？你说害不害怕？这问的真搞笑。我也只是听他们说二炮比一炮要疼好几倍，所以我问你害不害怕嘛？你试试把你老的伤疤切了，再来一个新口子，你疼不疼？你怕不怕？我只是想让你分散一下注意力，不要想那么多啊。你这个嘴笨的，哪壶不提开哪壶，还不想让你想那么多。老岳，我对你的爱不仅仅是喋喋不休和咆哮，一个女人对男人极致的爱就是给他生小孩。哪个女人不怕疼？顺产的腰疼、侧切、按压肚子，剖腹产的凄惨、麻醉、宫缩、10厘米的针啊，背上那一针，前面那一刀，是我们女人一辈子都忘不了的痛。今年我37，我在赌上结扎，希望你不会让我输。放心，我会的。好了，不聊这么沉重的话题，今天去产检，别忘记提醒我啊，买奶瓶跟尿。杨妹妹，你怎么来了？不姐不说带我去个好地方吗？什么好地方？保你喜欢，让你拿的东西拿来没啦？新生儿刚出来，护理不但很容易红屁屁的，这巴布豆血域极光纸尿裤里面专门添加了雪绒花珍萃天然成分，对宝宝肌肤很友好。打开纸尿裤可以看到很多透气孔，特别轻薄透气，吸量也特别大，一片人都7次尿量。早上起来不起坨不反渗，你也可以睡干我觉了。你这个爹总算没白当，让我省心了一回啊。姐夫，你那好地方还不走吗？啊，走走开。剂量配配到脂肪检查。音乐不对，放点音乐。放了呀，这不放的直接吗？姐夫，这看也看完了，你不说带我去个好地方吗？走，现在就去。好。哪里了？等下就知道了。你能坚持吗？杀几没反应的了，来了。女人真不容易啊。现在这是几级12级。12级了，人坚持到有1分钟。恭喜您体验了12级。啊，你来体验，你来体验，来，我让你体验一下。先体验女人的难，然后再给你娶老婆。这好像在生小孩就是这种感觉吗？还没有开，用力，马上就头出来了，马上就生了，快点。真像不去了。真不敢想象，你生了3个以后，你还敢再生一个？痛吗？眼泪都给你吐出来了。老岳，哎，你来干嘛？我去前面摘点食材，今天晚上给你做一道你从来都没有吃过的菜。那我陪你去。不用，就在前面。哎，小心点。好。阳春3月初，满枝迎春溪花起舞，天留片片白云风上竹。孩童推门去，有方知月下声满路，手中长线没入天尽处。谁人巧月是假的一片桃花满目，手边流云雨落影相逐。河水桥下淌，风一流情岸上处，鸟儿绕着远声声诉。3月来，百草开，迎上门手挽无素。我们也曾为了生活忙忙碌碌，也曾在人海里起起伏伏。虽然日子很苦，回来啦，马上吃饭啊！烧什么好吃的啦？认什么？新鲜菜嘛，我洗个手来帮忙啊。不管春夏秋冬，都与你朝朝暮暮，一步一步走向爱的归途。
你也好来吃的吧？好吃吗？挺好吃的，挺清爽的。今天去体验分娩疼吧？不疼，和你们比起来差远了。我们又没有伤口，又不会少块肉，小菜一碟，就是感觉你们做女人真的挺不容易的。其实我跟你讲哈，我们女人要的东西真的很简单，并不是你体验分娩过后的那一刻，那一丝内疚，觉得我们女人不容易。我们要的是不要在生活中跟我们争个对错输赢。我们女人呢，不怕给一个男人生孩子，怕的是什么呢？怕的是生了孩子，孩子没教育好，老公不理解。而我们女人要的是什么呢？要的是你们男人多挣点钱，给我们这个年纪的女人多点安全感。你什么东西都强，不应该是我们男人给你们多点爱吗？怎么会是钱呢？你我都已经不再是选择爱情和面包的时候了。日渐老去的父母，逐渐长大的孩子，包括我们的夫妻关系，都需要它。记住，在我们这个年纪，存款才是我们最大的底气。这不是鸡汤，这是赤裸裸的现实。那我应该怎么做呢？好好吃饭，好好挣钱。好好珍惜眼前人。干饭。